天主教亚洲真理电台，蒙召做博多禄的继承人，在世界代表耶稣，为宣讲天主的福音，听教宗说话。亲爱的主内弟兄姐妹们，大家平安，欢迎收听听教宗说话节目，我是世良。教宗方济各十月三号上午在圣伯多禄广场主持以清灵为主题的世界主教会议开幕弥撒。在弥撒讲道中，教宗预请266位与会主教更新自己对耶稣的热情，并以此去感染年轻人，使他们拥有先见和远见，不被灾难和不幸的预言家所窒息。教宗特别向两位参加世界主教会议的中国大陆承德教区主教若瑟郭金才和延安教区主教习者若汉杨小婷表示热烈的欢迎。世界主教会议第十五届常规会议从十月三号到二十八号在梵蒂冈召开，主题为青年信德和圣召分辨。教宗引用了福音的喜乐宗座劝谕，说道：蒙受着希望的富有，我们开启了一次新的教会相遇，这相遇能扩大视野，打开我们的心，使现有的结构不再麻痹我们，不再使我们远离青年，让他们暴露于危险和孤儿的境地。教宗继续说，希望在质问我们，要我们采取行动，打破事情原本如此的盲从附和，并要求我们站起身，直接面对青年的脸庞和他们所处的境况。这样的希望也要求我们努力工作，扭转我们的孩子们所面临的不安定、排斥和暴力的情况。这次的世界主教会议中有34名18到29岁之间的青年作为旁听者参与大会。教宗表明，青年受到过去许许多多的决定所塑造，他们要求我们以更大的决心一同对他们的现状负起责任，让他们能有尊严地发展自己的生命。教宗说，青年要求我们具有创造性的奉献精神，富有智慧、热情和充满希望的活力，不要丢弃他们，以免他们落入许许多多欺压他们并掩盖他们视野的死亡商贩的手中。教宗然后勉励与会的神长们彼此倾听，好能一同分辨上主对他教会的要求。教宗解释道，我们要特别小心，不要让自我防御和自我参照的逻辑占据了上风，这种逻辑最终会导致轻重导致，舍本逐末。教宗最后引用了范二神长们在大公会议的闭幕典礼中对60年代青年所传达的讯息。神长们写道，教会渴望你们即将建设的社会能尊重人的尊严、自由和权利，而这里说的人就是你们。你们要对抗一切自私，你们要拒绝放纵暴力和仇恨的本能，因为它将导致战争和一系列的苦难。你们要慷慨、纯洁、互敬、真诚，愿你们怀着热情建设一个比现在更美好的世界。教宗方济各与两位中国主教的会面充满兄弟情谊和家庭的氛围，在圣座与北京关于主教任命的问题达成临时性协议之后，
若瑟郭金才主教和习者若翰杨小婷主教获得了中国政府许可参加本届世界主教会议。教宗方济各在前一天10月3号世界主教会议开幕弥撒中特别向他们两位表示热烈的欢迎。10月4日上午，教宗方济各在保禄六世大厅的前厅与两位与会的中国主教会面。教宗方济各9月30号主持三中经祈祷活动时，向聚集在圣伯多禄广场上的信友们说，天主以极大的自由将自己赐给了我们，这是我们改变我们的行为举止和与他人的关系的一个挑战，同时也是一项规劝。教宗以福音中叙述门徒们看到一个不是跟随耶稣的陌生人以耶稣的名驱魔，主耶稣却不禁止他，门徒们非常不悦。教宗解释说，我们需要向耶稣学习，应该更重视陪随着行为而来的纯真与美善，而不是行事之人的名字和来源。事实上，只有基督完全向天主的圣神开放，他的行动不受任何界限和围栏的限制。教宗鼓励我们向耶稣学习，不要陷入不属于我方就是他方，与我何干，或是不是朋友就是敌人的陷阱里，而是不设界限地向前迈进。最后，教宗引述本笃16世教宗的话说，教会不是因为劝人改教而成长，却是以圣神的力量向他人做出见证而成长。听教宗说话，我们下周再见。